如果政府早一点做好把关的工作，是不是国人就不会吃了那么久的黑心油呢？有媒体报道，一份西班牙的报告早在4年前就传给卫福部了，还被点名了，还点名目前仍然认为是合格的泰山 Domingo 橄榄油以及福寿大自然特级橄榄油疑似造假。卫福部坦承当时的确有收到报告，但是没有办法确认报告的可信度。虽然早上泰山跟福寿都澄清了，绝对没有混油。不过，师大教授吴嘉诚批评政府已经失能，卫福部更有怠惰之嫌。进口油比较安全吗？就怕进口油也掺假。其实，西班牙早在4年前就开始怀疑台湾进口商买进了一部分初榨橄榄油，却和其他低等级的植物油混合，然后标示100%初榨卖出。当时还特别点名泰山 Domingo 橄榄油和福寿大自然特级橄榄油，不过卫福部却始终没有追究。都保证没有一滴混油吗？保证没有一滴混油。那西班牙那边把我们列为就是可疑的油品。目前其实政府那个公文都已经确认泰山的部分是符合法规。业者一听到消息出面喊冤，检验报告一一张贴，更不排除对爆料周刊提告。而西班牙当时还强调，这些油品条码上的47开头指的是原产地台湾，而非西班牙产地的84，觉得事有蹊跷。业者则强调是进口分装。我们 Domingo 这支是纯油进口，然后台湾分装。福寿也强调，从2008年开始4次检测都没有问题，不过专家仍有疑虑。一般的消费大众如果稍微有一点常识、有点知识，大家都知道说这个东西。政府的这把关已经是失灵了。西班牙4年前示警，国内却没有动作。西班牙现在正在讨论他们的油品如何分级，将对认证标准重新检讨。反观我国政府把关，可得更加把劲了。